和平精英校长来国际服跟网拳单挑，到底谁更有实力呢？别啊！别！换枪！啊！直接让你低调点，懂没懂？啊，这么狂的3个人走啊！来吧，来！直接让你大哥的来，气死我了！来，没有人来吧！到了，给你脸了啊！上去吧！他瞄那个咪的。来打药！下手！你完了！哎呀，好不要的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你封我就怕你啊！一个大跳，两个大跳，我操！都给我大大跳！哥，火你都不怕吗？我怕你都不怕吗？火你都不怕吗？直接你，我怕我呀啊！我怕我呀！我他喵我是谁呀？我怕我来，大哥，哎呀，来，你来，大哥的低调点。我都没明白这火有什么用呢？对我来说火是没有用的啊！瞄那个逼的，受不了你了！我就不信了！他妈的，你给我等着！给我等着啊！受不了了，兄弟们，受不了了！我他妈子弹呢？我要打药！气死我！打药去了！我要打药！打嘛！来，直接干拉校长来！我他妈这我真服了！我真服了！他喵的，这我好像是我自己拔的。老六点！哎呀，完了，只有30秒了，兄弟们，我要拿你校长！他说了，必须拿你校长！当场被秒！哎呀，只有20秒了，我要拿你！他说的。哎，快走，兄弟们！啊，我要！哎呀，完了，气死我了，打不赢了！哎呀，别跑啊，没时间了，让我再拿捏你一次。赢了！我先赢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校长也是非常的有实力，期待下次再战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